对嘛，是吧？你是是是。测试的时候，你这3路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啊。这个运放，这运放你看测试一下，把这个通电啊通上去以后呢，你看测那个对地的这个电压哈，这个运放的第2角是反向端嘛，3角是同向端嘛，电压一样是吧？电压一样就 OK 就 pass 嘛是吧？那你这个第5角是1.0，第6角呢也是1.0，那就 pass 嘛是吧？说明它运放已经 OK 了，啊没问题了。然后你这个运放，哎3.2。3.2啊，不一样。你看这个，看这个啊，这个也是1.0是吧？这个也是1.0。啊，不对了，不对了，估计这个都可能击穿了，输入都可能击穿了。啊，你再把这2个调换一下啊，把这2个运放调换一下。它这个输入那个电压怎么1.7这么低啊？显示电压。它有些就是低压运放嘛。它就是低压啊。对对，有可能就是低压运放，它就3.3伏，我们看到也是3.3伏这个变换得来的。这个外围应该没问题吧？外围也不是说完全没有问题，你就是把这2个调换一下就知道了，是吧？这个很容易，那个就验证了嘛，啊。这个老师调一下。哎，对。